现在是10月15号，礼拜五，农历9月初10。这个热搜榜里面有3趟航班是到上海的，但是都备降了。一个是兰州到上海的，备降到上海虹桥了；湛江到上海浦东的，备降到杭州了；江到上海浦东的，备降到杭州了。今天终于看到一个航班，它是上海备降到上海，本来是到上海浦东的，备降到上海虹桥了。那我们看一下它的轨迹吧。从兰州出发到陕西，然后经过河南、安徽，然后江苏，这样一路过来到上海地界，在这里盘旋了这么多圈，然后又转圈圈、转圈圈、转圈圈，然后最后备降到上海虹桥国际机场了。实际起飞时间是12点56分，然后最终到达上海虹桥机场的话是下午4点05分，也就是花了3个多小时吧。果然是天气的原因造成备降的。这里写了上海浦东机场备降特情：上海浦东机场目前天气雨，当前进港航班已开始备降，能见度为6000米。